大家好，我是牛奶。如果喜欢牛奶的视频，记得点赞订阅哦。随着加玛帝国的安定，萧炎也越来越闲。小医仙呢，忙着搜寻药材，美杜莎则忙着建造新的繁衍之地。身边再无美女环绕的萧炎，想起了那个印在内心深处的女孩，而那个女孩又何尝没有想着他呢？薰儿一如既往地听着林老跟他讲述着萧炎最近发生的事情，只是这一次林老一同带来的还有一个坏消息。由于薰儿并没有从萧家找到钥匙，薰儿的族人起了让族内的别人再去搜寻的意思，只是这搜寻手段想必不会比魂殿的那些人差到哪里去。薰儿知道这一消息后又惊又怒，立马亲自去解决这件事了。好家伙，要是薰儿不出马，任由他的族人瞎搞，他与萧炎恐怕会再无可能。此时正闲得发疯的萧炎是永远不会知道，这萧家又差点再遭大难喽。加玛帝国炎盟丹堂内，萧炎正查看着尸生丹的制作，他迫切的需要培养一批完全忠心的死士。法玛建议，如果想提升炼制速度，就需要招募他的旧情敌来主持炼制。听到丹王古河的名字，萧炎有些为难，倒不是他拉不下脸，而是他怕无法说服古河。毕竟他不仅闹了他的婚礼，抢了他的媳妇，还当着那么多人的面揍了他。法玛却是一顿忽悠，告诉了萧炎能拿捏住古河的办法。单纯的萧炎信以为真，揣着办法就去找古河了，结果被当场打脸。不过古河还真如法玛所说，是个大度的人。他与萧炎约定比炼药术，萧炎赢了他就同意加入炎盟，若是输了，那么以后萧炎就不许再来打扰他。不知是这古河太单纯，还是觉得自己不会输，这笔买卖亏大发了好吗？比试结果当然是毫无悬念的啦，让我们在此恭喜萧炎喜提一名牛逼哄哄的6品炼药师啊，外加白送的小徒弟柳灵一枚。搞定了丹堂的时候，萧炎收到了小医仙的传书，魂殿人线速来，知彼知己方能百战不殆。现在的萧炎对魂殿了解的太少了，只要抓住魂殿的人，多少能问出点东西来。因此萧炎立马决定前往出云帝国，将炎盟的事情交代完后，萧炎就领着紫妍去找美杜莎了。期间蛇人族的光头大统领拦住萧炎，不让他去见女王。萧炎没时间也没心情跟他唧唧歪歪，一抖火莲教他做人，不是教他做蛇。在众多蛇人面前，面子里子都丢光了的光头蛇，最终还是屈服在了萧炎的淫威之下，帮他找来了美杜莎。你今日怎么有空来我蛇人族？美杜莎有些惊奇的道。彩铃姐，紫妍一头就埋进了美杜莎的怀里，一边钻了钻，一边不忘状告光头蛇，这个死光头刚才竟然敢对我出手，要不是紫妍进阶到了斗皇，恐怕就被他一拳打死了。紫妍愤怒的道。美杜莎瞥了光头大统领一眼，吓得后者连忙解释自己没想欺负小女孩，只是想试试萧炎的实力。好家伙，这不解释还好，一解释就被美杜莎罚去蛇库1个月。本王的老公不是，本王孩子的爹你也敢动手？赶走了光头蛇后，萧炎表明了来意，美杜莎却是道，我并不放心那位小医仙，而且此次还是深入出云帝国，那里是他的地盘，万一他搞些手脚。话还没说完，女王看着萧炎苦笑的模样，挥了挥手，话头一转道，算了，既然你相信他的话，那就随你吧，免得你在心中怨我小肚鸡肠。瞧得美杜莎那抬起的纤手，萧炎一怔，不由自主地伸手抓住，皱着眉道，你受伤了，怎么回事？美杜莎有些不自然的道，小伤，这块地方靠近魔兽山脉，我们要建造部落，自然需要大兴土木，结果惹来了不少实力强悍的魔兽，这是在一次交战中不小心被一头魔兽所抓，为什么不找人来炎盟找我？以炎盟现在的实力，足以帮你们弄出一块安全地带出来。萧炎的眉头皱得更深了，你自己想不到的吗？大猪蹄子，这些事我又不是不能解决，就不用麻烦你们了。美杜莎微笑道，她内心是很喜欢萧炎关心她的，但是为了自己的女王菲尔不贪她，她飞快的就转移了话题。你什么时候动身？越快越好，萧炎沉声道。女王没有迟疑，直接道，那你等我一会儿，我将族中事务交代一下，然后便随你去。说完刚想转身，就被萧炎一把拉住了。谢谢了，低低的声音从萧炎嘴里传来，女王却是笑了笑道，就当是请你炼制天魂融血丹的报酬吧。说完便转身去了议事厅。萧炎看着美杜莎的背影，突然觉得满心复杂，不知道是不是美杜莎离开的这段时间让他认清了自己的心。他突然想到了美杜莎的陪伴，出云帝国之行，他明明知道危险系数不低，而蛇人族也是刚刚迁移，族内事情不少，他还是愿意陪他一起去。半个小时后，安排好所有事务的女王就跟着萧炎和紫妍一起前往了出云帝国。天都城外，萧炎捏碎了一枚灰色玉片，
上次暗杀小医仙不是只给了1枚哇，我记错了。不多时，小医仙就赶来了。抱歉，刚刚组内在商议事情，所以来得有些晚。小医仙冲萧炎道，随后看了看美杜莎，又说道：又不是没见过，何必戴个斗篷？难道以为这便会让我认不出你来？女王顿时就生气了，想要以逆行迹，凭你也能寻出本王？冷冷地望着小医仙，女王嘲讽道：在这出云帝国，没有我寻不到的人。小医仙丝毫不让步地冷笑道。瞧得这一见面便是开始相互炮轰的两人，萧炎头都大了，只能怒声喝道：够了，都安静点，找你们来不是看你们吵架的。被凶了，两女都消停了，萧炎这才开口道：小医仙，你有魂殿之人的消息了？在我回到出云帝国时，那魂殿的人便又来找过我一次，不过这次他似乎对我并没有将你抓获到手感到有些愤怒，在争辩了几句后便是离开了去。此次我多留了个心眼，逐渐的发现此人的行踪。小医仙点了点头，缓缓道：他实力如何？萧炎眼芒闪烁，沉声问道：不会比我低，不然的话他也不敢在我面前嚣张。小医仙沉吟道，旋即目光瞥了美杜莎一眼道：若是我们3人联手，或许能够留下他。萧炎微微点头，眼中透露着兴奋。只是小医仙却在此时表示，想要抓住那个魂殿的人，就必须得干掉一个组织——万仙门。听到这里，美杜莎十分合理的怀疑，小医仙是想借他们的手为毒宗排除异己。被质疑对萧炎的忠诚度，小医仙怒了：美杜莎，你不要太过分了，不要以为本宗会怕了你。你若是觉得我想差遣你来当我毒宗打手，大可现在离去，我绝不阻拦。美杜莎听完刚想怼回去，就见萧炎脸色很臭，就改了口道：希望是本王胡乱猜测吧。这次萧炎没有怒喝，而是声音平淡的道：若是再吵，我便自己去寻那魂殿之人，你们该干什么就干什么去。感受到萧炎心头的不耐与怒火，美杜莎与小医仙都不敢再说话。萧炎将目光转向小医仙道：放心，我若不信你，就不会赶来出云帝国。小医仙这才松了一口气道：既然这样，那我们明天就动手。萧炎点了点头，随后问道：万仙门的综合实力如何？小医仙表示有个老家伙很难搞，实力在3星斗宗，年轻时是出云帝国显赫一时的凶星。那个老家伙应该叫谢碧炎吧？美杜莎突然道：你知道他？闻言，小医仙与萧炎皆是一怔。当年还交过手，就连海伯东和嘉刑天也都跟他打过。万仙门应该就属他最强，只要将这个老家伙搞定，其余的除开门主谢山以及几位长老，只要交给毒宗那些强者便行。小医仙沉吟道。闻言，萧炎一笑，点了点头道：既然如此，那么明日便动身吧。随后几人就跟着小医仙去了毒宗。为了避免不必要的麻烦，萧炎等人带上了幻兽皮。由于毒宗近几年崛起的太快了，导致宗门内鱼龙混杂。一名为无涯的老者仗着自己实力强又位高权重，在宗门内拉帮结派不说，还经常顶撞身为宗主的小医仙。这次见小医仙直接带了几个人回来参加他们进攻万仙门的会议，更是直接当着众长老的面阴阳怪气地表示小医仙莫要识人不清被坑了。几个斗皇也没多大作用，还是见小医仙有发怒的征兆才转移了话题，说到毒宗内应该是有万仙门的内奸，然而他并没有明确的证据，也没有解决的方案，最后这事儿就不了了之了。一旁的萧炎很怀疑无涯就是那个内奸，于是在当天夜里先埋伏了起来，守株待兔。没过多久，还真被他抓住了一只会飞的快递员。结果除了蜈蚣身上万事俱备的小纸条，什么线索都没有。好了，本期分享就到此结束喽，感谢您的耐心观看，你的点赞订阅是我前进的动力。